上回书说到，一名名叫三井寿的不良少年率领马仔们来到湘北的篮球馆找麻烦，湘北篮球队成员相继挂彩，樱木忍不住终于爆发，直接导致冲突升级。赤木刚宪姗姗来迟，面对此情此景，二话不说，直接大嘴巴狠抽三井寿。经过木木的讲解，大家才知道三井寿原来就是湘北的球员，而且还是一个非常有天赋、有前途的球员。究竟在三井寿身上发生了什么，让这个初中时代曾经拿过 MVP 的篮球天才堕落成了四处挨打的不良少年？三井寿刚刚加入湘北篮球队的时候，参加了一场十分激烈的一年级比赛，赤木刚宪与三井寿首次正面对决，两人都是一年级新生中备受关注的球员。三井寿底子厚，技术硬，投篮非常精准，完全已经达到了高中水平。而赤木人高马大，力量无穷，堪称篮下霸主。安西教练断言，赤木将来一定会成为非常厉害的球员。本来比赛呈一边倒局势，三井寿率领本队队员一路遥遥领先，碾压赤木队。三井寿得意过了头，完全不把赤木放在眼里，还给他取外号为大猩猩。赤木十分要强，自然不肯服输，凭借身高和力量的优势，在三井寿面前暴扣，激起了队员们的必胜的决心。称霸全国是赤木和三井寿当时共同的目标，但两人谁也不服谁，只有在球场上一较高下，才能决定谁有资格带领湘北队完成这个目标。赤木亲自防守三井寿，巨大的身高差把三井寿死死挡住。三井寿利用自己身材小的优势躲开赤木，要到球后起跳就投，但他太小看赤木了，赤木拔地而起的样子活像一个金刚，给了三井寿一个盖火锅。三井寿震惊了，木木拿到球后迅速传给了三井寿，三井寿起身再投，赤木冲上去在空中将球给抢了下来，三井寿心态都崩了，这是人干的事儿吗？赤木拿到球后强势反攻，双手暴扣，以一己之力拉起了全队的士气。三井寿被打得怀疑人生，木木拍了拍三井寿的肩膀，安慰道：“身高差没办法。”三井寿瞥见在场外观看比赛的安西教练，斗志燃起，自己绝对不能输给赤木，男人就要无惧无畏。三井寿拿到球后发起猛烈快攻，赤木如同一面大山一样矗立在三井寿面前。三井寿自知身高比不过赤木，于是将所有的精力集中在速度和技巧上，以极快的速度和完美的假动作骗掉赤木，起身上篮。结果发生意外，三井寿扭伤了膝盖，被紧急送往医院。木木去探望三井寿，问出了困惑已久的问题：为什么天赋异禀的三井寿会选择实力薄弱的湘北，没有去选择实力更强更发展的高中，比如陵南？三井寿告诉木木，在自己拿到 MVP 的那场比赛中，湘北的安西教练就带来宾席观看，当时三井寿所在的武士中学一直处于落后，到了最后12秒的时候，武士中学依然落后1分，而球还在对方的手里。三井寿勉强支撑，但心中已经认定这场比赛输定了。对手开球，三井寿不管不顾地冲上前抢断，结果篮球出界，三井寿十分绝望。这时还有最后的9秒钟，根本就是无力回天。就在这时，安西教练拿起篮球站在三井寿的面前，他告诉三井寿，直到最后一刻都不要放弃希望，一旦放弃了，比赛就结束了。不知为何，这样简单的一句心灵鸡汤给了三井寿莫大鼓舞。三井寿一个人带球突破，在最后3秒钟的时候起身跳投，球进了，武士中学获得最后胜利。那一刻是属于三井寿的时刻，足以被载入武士中学的史册。对此，三井寿一直十分感谢安西教练。为了向安西教练报恩，三井寿拒绝了其他高中的邀请，来到了湘北。三井寿因为膝盖扭伤住院，但他急切的想要出院打比赛。在高校联赛预赛马上要到来的时候，三井寿悄悄从医院跑了出来，拄着拐杖一瘸一拐来到了篮球馆，站在场边一边看其他人训练，一边练习球感。晚上，三井寿悄悄回到医院，医生逮住他，将他训斥一顿。现在是关键时期，不能因为一时急躁导致膝盖永远无法复原，要等到伤完全恢复了，才能生龙活虎的打篮球。只要再忍耐1个月就可以了。可是如果再住1个月的院，就错过高校联赛的预赛了。三井寿没有犹豫，第2天就自作主张的出院了。这膝盖也是争气，刚参加训练的时候完全没有不适，好像从来没有受过伤。在三井寿一个帅气的3分球后，落地的瞬间，剧烈的疼痛传来。结局就是三井寿还是错过了高校联赛的预赛，只能拄着拐杖站在看台上观看队友们在场上挥汗如雨。看到自己的竞争对手赤木在赛场上接受欢呼和掌声，三井寿大受打击。从那以后，三井寿就再也没回到过篮球馆，直到现在这个样子。三井寿的故事让现场的人大为吃惊，大家纷纷表示完全没想到在三井寿的身上居然发生了这么多的事情。如果没有受伤的话，现在三井寿应该是黄牌球员了。三井寿一直执着地找宫城亮天的麻烦，并不仅仅是因为宫城太过高调目中无人，而是因为宫城是篮球队的备受期待的新人，他身上有三井寿曾经失去的东西，嫉妒和各种复杂的心情促使，让三井寿对宫城极为仇恨。其实他打心底里渴望回到篮球队。某一次，三井寿和德南等不良少年散步到海边，三井寿看着几个少年在开心的打篮球，无缘由的怒从心起。
其实他并不是看那几个少年不顺眼，而是单纯的不想看到他们开开心心打篮球的样子，渴望打篮球让三井寿的心理逐渐变得扭曲。三井寿恼羞成怒，出手揍了揭穿自己内心的德南和木木。樱木气得要动手，赤木上前一把将他抓住，你插手的话事情就会更糟，滚一边去。木木爬起身，用一贯温柔的语气问三井，你的腿伤好了吗？如果好了，我们就一起打篮球。三井寿上前一把将木木推倒，你个白痴，谁要一起打篮球啊，蠢材。对我而言，篮球一点流量价值都没有，我来这里只是为了教训工程而已。篮球这种东西只不过是社团运动，我是因为无聊才不玩的。一向没有脾气的木木突然起身，揪住三井寿的衣服，气得浑身颤抖。你不是说要称霸全国吗？不是说要拿日本第一吗？你不是说要让湘北变强吗？三井，你个没种的家伙，没种还谈什么称霸全国？不要痴人说梦了。三井寿试图挣脱木木，但木木的手死死地钳住三井寿，让他动弹不得。我和赤木不同，称霸全国这种事儿是我做梦都不敢做的事情，我梦里没有称霸全国这个画面。可是当我看到你和赤木练球的时候，从我打篮球开始，我第一次产生了这种想法，球队只要有你们在，一定就有希望，称霸全国绝对不是梦想。后来你离开了球队，我的梦也破碎了，光靠赤木一个人是没办法达成的。就在我死心的时候，流川枫来了，工程归队了，今年又有机会了。樱木一听急了，思彦哥，你好像忘记了一个人，还有我天才樱木花道啊。在湘北与陵南的比赛中，流川枫、樱木、赤木和木木的紧密配合，让湘北仅1分之差落败于强队陵南。木木再次看到了称霸全国的希望，而这时消失2年的三井寿又一次出现在了湘北的世界，居然带着混混强迫湘北解散。木木终于忍无可忍。三井寿一把推开木木，你的梦想关我屁事儿。三井寿的精神逐渐崩溃，篮球馆外面传来敲门声和安西教练的声音，才子忙拉开大门。三井寿看到安西教练的一刻，仿佛梦回2年前那场让自己一战成名的比赛现场。安西教练站在他的面前，告诉他不要最后一刻绝对不能放弃，一旦放弃的话，比赛就结束了。一瞬间，三井寿彻底破了防，他跪倒在地，哭着哀求道：第二天，三井寿剪掉了一头长发，舍弃了尊严和傲气，重新回归篮球队。湘北五虎终于聚齐，守在篮球馆门外的老师们闯了进来，看到眼前的一幕都懵了，质问樱木等人事情发生的来龙去脉。关键时刻，杨平出来挡了一枪，称自己一伙和德南等人找了三井寿和湘北的麻烦，爆发冲突。因为此事，杨平等人被罚闭门思过3天，这些都是为了樱木和篮球队不会被解散。距离高中联赛预赛还有1个星期，湘北进入紧急训练中。木木认为，虽然三井寿以前拿过 MVP， 但是经过这2年的空白期，实力应该大不如从前了。然而三井寿轻松地将他晃开，跳投得分，手感完全没有任何生疏。几日后，高校联赛预赛的分组已经确定，在高校对决的名单上，樱木一眼就看到了陵南，先道：“我一定要打败你这个家伙，你洗干净脖子等着吧。”木木提醒道，在对战陵南之前，我们必须要先打败我们这个区域的队伍，这样才能进入决赛组。只有在决赛组拿到第1名或者第2名的队伍，才能参加高校联赛。去年第1名就是连续16年参加高校联赛的全国著名的强队海南大附属，第2名是每年直逼海南附中的襄阳高中。襄阳高中与湘北一起被分在了 B 组，是这一组的种子选手。湘北首场要面对的对手是三浦台。去年比赛中，三浦台一路过关斩将，直到遇到了海南附中才输，是一个不容小觑的对手。这1年来，传闻三浦台不断苦练，目的就是要打败海南附中，所以实力只能比去年强，绝对不会比去年弱。樱木哈哈大笑，1年来刻苦训练三浦台太不幸了，第1场就碰上了本天才樱木花道，看来他们这年来的训练要以碌碌无为收场了。这群笨蛋！流川枫低声道：“你才是那个笨蛋。”在湘北的樱木、赤木以陵南为目标时，陵南也正在为打败湘北而疯狂努力。打败赤木是陵南鱼柱这1年梦想的终结，什么海南襄阳都不放在眼里，赤木才是自己的宿敌和努力目标。现在的状态一直处于巅峰，陵南整体状态在线，这1年的高校联赛应该会十分精彩。5月19日比赛当天，樱木由于太过兴奋，根本睡不着，起了个大早出门晨练。天才樱木花道终于要登场了。樱木在脑海中幻想了一系列科幻大剧。当湘北篮球队登场时，主持人依次介绍了湘北动物园的4只动物，最后登场的就是自己这个万众瞩目的天才。那时候自己散发出来的光芒，就连晴子看了都觉得刺眼。就在樱木白日做梦的时候，晴子的声音将他唤醒，樱木吓了一跳，同样也十分惊喜。一路上，晴子向樱木表明自己对这次县大赛的憧憬。流川枫、宫城、三井的加入，让湘北实力提升了好几个档次。樱木花道是最具潜力的球员，总是会为湘北带来奇迹。今年的比赛让人充满了期待。湘北对战三浦台的比赛很快就要开始了，林丹特意来到现场观看。
大阪小柯南向田研一感叹湘北倒霉，第一场就碰上了强队三浦台，除非流川枫和樱木开挂，否则很难出头啊。湘北严阵以待，而三浦台这边根本没有把湘北放在眼里，他们的目标只有一个，就是去年将他们淘汰的海南附中。这也难怪，毕竟这么多年了，湘北一直都在中等偏下的排名里游走，三浦台可是差一点出头的公认强队，实力差距一目了然。但谁也想不到，今年湘北偷偷开挂了，五虎重组，让湘北有了可以与县里任何一个强队叫板的实力。称霸全国的第一步，高中联赛的初赛终于开始了。